我从山中来，带着浪花草。啊，这歌也太老了。我妹想听这首歌。我从山中来，带着浪花草，种在校园中，希望花开早。一日看三回，看得花时过，浪花却依然含苞也无一个。转眼秋天。老师，你会不会唱说唱呀？这太难了。你唱点不一样的嘛，每次都是一样的，我都听腻了。腻了。那个，他开着邻居家的 Toyota。对，是这个。有点不自信。他开着邻居家的 Toyota， 追着日落，被父母说是最危险的地方，他都去过。算得上是他最喜欢，他走到吧台先点了一杯威士忌酸。